OK，好的，然后我们先不等了啊。今天呢，就是我们这个520的这个 RE 打卡团的第一天啊，就是说这个团要宠爱大家，是不是正好就是赶上这个520了？那跟以往的打卡团会有点不太一样。之前的话呢，我们都是在群里跟大家进行互动，所以说呢，今天就想说能够让这个打卡或者这个互动的形式啊，好像更加多变一点，然后能够跟大家更直接的去就是交流。所以的话呢，我们变成了这样一个线上的这样。形式啊，我来静个音，好不好？哎，我看看哈。好的，OK，好。然后我们今天这个安排呢，一个小时，包括这之后哈，就除了最后一天，Kevin 老师是一个半小时。那我们这之前呢，这6天呢，我们都是每天一个小时，分为两个部分。第一部分的话呢，会讲评一下这今天的这个作业啊，会抽五位同学，随机抽五位同学来进行一个点评。那后面半个小时的话呢，我会给大家准备一篇新的文本，然后带着大家来练习，或者是看看大家的这样一个练习的情况。这样子就是因为想说能够更多的帮大家去进行一个点评，进行互动嘛。所以就是这个五个或者这三个，这个就只是一个数字，我们看时间来。如果说时间比较多的话，比较充足的话呢，那我还可以再去多点评一些同学，跟大家多进行一些交流，好不好？然后至于这个怎么样点评，我觉得，哎呀，反正我是在走在路上，我今天我刚下课没多久，然后我在想到底一个什么样的方式会比较公平。原来的话我们会抽取前五位，但是我就怕之后大家可能，哎，后面就是比较着急去录哈，想要提前发上来。后来我想了一下，就是这个时间上网速上我们就不管了，我就到时候等一下就手机随便挑到谁是谁，好不好？我反正也是不知道谁是谁，我这也看不清楚。然后又希望大家就是能够见谅，如果没有挑到你的话。然后另外一点的话，我想跟大家说，就是因为人比较多嘛，大家千万不要就仅仅是 focus 在说老师有没有点评到我这件事情上。我希望大家更多的是来去体会一下，就是老师比方说点评别人的时候，你再想一想看，你听到这个同学的音频，你发现他的这个问题跟我发现的是否一致？往往当你和我们达成共识的时候，就说明其实你对这个文本或者是对这个口语的什么样的是一个好的讲话方式，你就大脑会非常非常的清楚了。所以大家每个同学都把自己当做是一个小老师，来听一听看其他同学的问题，然后来提醒一下自己以后少犯这样的问题，好不好？有没有什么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开始了。Caroline，好久不见，哈。OK，没有问题，我们就666，然后我这边就开始了，好不好？好，真把自己当直播课了是吧？好，行，好，那我们就直接进入第一环节，就是来这个挑同学的作业了，好吗？然后我就这边随机找了啊，我随便找一位同学，比方说这位同学吧，我也不知道是谁的，叫大红枣儿，Emily 的，在不在？Emily 在不在？在的话，大家敲个一上来哈，我就点评；如果不在的话，我就点评在的同学了。Emily 在不在？叫大红枣，微信名。在。在是吧？好的好的，行哈，不激动啊。然后我们来先听一下这个 Emily 的这个音频哈，我用手机来播放一下，大家听听看，然后也一起来帮 Emily 找找问题。好，我们一起来听一下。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a lot of vendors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好，首先呢，大家不要乱画哈，我这个等一下的话呢，我可能想在上面做一些这个标注啊。首先，我听了一下 Emily，大家觉得 Emily 读的怎么样啊？好，并没有人理我啊，有点尬聊了一番哈。我看一看啊，我想看看大家的这个感受跟我是否一致，挺好的，对吧？然后 Bilibili 说有点快，其实我觉得也还挺好，还是挺很流畅。因为这大家是这个跟读的一个作业，所以我觉得相对来讲，这个单词的这个准确度啊，或者这个练习过的这个感觉就是会不一样哈。其实我觉得 Emily 整体听起来蛮好的，这一篇至少听起来还不错。首先我说一下好的点，然后以及呢，我在鸡蛋里挑点骨头哈。首先好的点就是大家也听到了，非常非常的流畅，对吧？然后很 smooth，然后还有就是这个单词也非常的清晰，我觉得大部分单词的这个识别率都是比较高的。都是比较高，但是刚刚有同学说觉得好像有点快，然后这位同学
Annie 是不是？我不知道这个名字我读的对不对啊？说有点平，嗯，有没有点平？我觉得多多少少有一点点，就觉得就是还可以，或者说可以更表意一点，可以更有那个起伏感一些，或者是你整个的状态可以更积极一点。我们比方说举个例子啊，像这个这句话要特别长，对不对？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好像如果我在读的时候，我有一种表达欲在，我有一种表达欲在，好像是在跟你说话。好，所以刚刚 Emily 已经开麦了，是不是？Emily，开麦我们就开麦嘛，这个可以就是更活跃一点啊。那 Emily，你来跟我来跟读一下，如果你现在方便的话，你跟我来好跟的，读，或者是呢？来，你或者你先来读一下这句话。比方说，这到这个perspective 到这里，你想想一种，就是好像是在跟我说话，一种表意的感觉。你告诉我这个事情是什么，用这种方式来读一句，读一下这个意群，试试看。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嗯，再开心一点，可以再开心一点。比方说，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不要 one desirable form，有点懒这个声音，可以再立起来一点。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consumer perspective，来试一下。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哎，我觉得这边好多了，大家有没有觉得会比刚刚显得更有起伏感，更表意一些？所以我觉得 Emily，你可以再稍微开心一点。就是同学说我没有不开心啊，那确实，但是如果说你好像在做 presentation 一点，然后就做 presentation 一样，好像更精神一点说话的话，这个表意的感会更强烈一点。好，那再带着这个感觉，我们再来往后走，我们说，我们到这儿试试看。我现在就开始读吗？可以，你先读。好的。嗯。It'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好，我们到这里哈，这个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这个单词，首先我要说一下，这个单词怎么读？Sophisticated. sophisticated，听起来好像有两个重音，sophisticated，告诉我重音在哪个地方？哪个音节上？我忘记 Katie 的吗？所以。哦，看一看有没有同学对，哎，对了，Shirley 说的对哈，是在这个 fee 上面，所以你不要嗯，sophisticated。如果说我们把重音放在 fee 上面，你会怎么读？Katie 的吗？不，它重音在 fee。sophisticated。那好，你听我读啊，我会这么说，我会说 sophisticated。sophisticated。很好，所以这个才是在 fee 上面。你刚刚呢是确实是 fee 上面也有。K 上面也有，你是 sophisticated，你把那个 K 给它带上去了。所以如果只是在 fee 上面的话，我们是 sophisticated，对不对？Sophisticated。哎，很好。所以呢，我们连在一起，我们说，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It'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哎，implementation，别漏音节。Implementation。哎，对了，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tools，tools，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ols, 对吧？这个单词可能 Tools。再准确一点。好，然后再往后呢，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再来一遍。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哎，很好，非常好了。所以对于你来讲，哈，我们说其实整体读得不错，但是要关注两个点。第一，整个要再积极一点，语调再有一点起伏，好像再表意感更强烈一点，强调感更强一点，正式感更强烈一点来说话。第二点，把单词，特别是多音节单词这种长单词的这个重音，再做得更加准确一点，更加精准一点。当然了，我知道就是在考试的时候可能。这个 sophisticated tool，你说你用 something tools 来代替，可不可以？完全可以的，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你平时练习的话，想多做一个积累的话，就把它读得再更加准确一点，好不好好？Emily，OK，的，好，做得很好啊，谢谢好，老师。客气，好，你可以把麦关了哈，我们再继续往后再找同学哈。那随便点一位这位同学吧，看是谁的。啊，Franti 在不在？Franti 在不在？Franti 一次，Franti 两次
Franti 三次，好，不在，那我继续再找啊，流派了，好吧，再来找一位，这位同学吧，我也不知道是谁的，叫什么 Penny，Penny Penny 在不在？Penny 圈圈，Penny Penny 圈圈，像 auction 一样是不是？Penny 圈圈，嗯，我这个运气也是有点好哈，也不在，Next 好吧。这是绵绵，unique 开绵绵五二零，绵绵在不在？绵绵可以不开麦啊，大家没关系，就是你想开麦就开麦，不想开麦我就跟你说说问题也可以。都不在吗？这有点尬啊，所以有哪些人在啊？我看看，咱们来的人不少啊，对不对？好吧，下一个啊，我不耽误时间哈、啊。这谁？Mood，M-O-O-D，Mood，Mood，M-O-O-D，我不知道我没有读错啊，在是吧？好嘞，来，我们开始啊。好，我们来先听一下啊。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the shopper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我觉得整体大家读的都还挺好的，但是有没有发现什么问题啊？我们说一般看问题，首先先看有没有读错的单词，或者是 mood 你自己再看有没有读错的单词，对不对？发音上面啊，重音弱读啊，单复数，哎，特别好，bilibili，哎，超棒哈！哪个单词有没有？其他同学有没有看到哪个单词那个单复数有点问题？shoppers 对吧？这里啊，我们一起来帮，哎，对了，很好，Jenny，我们来一起帮这个 mood 纠纠音啊，这个 shoppers 这个单词没有加 s。我这里要跟大家再强烈说明一下哈，就是上过课同学都知道，我对这个 s 和 ed 这个单词特别特别看重，因为它对单词的这个内容会有影响，会对你的这个内容有影响，内容分，所以这种是不可以犯的错误啊，一定对这个 s 和 ed 稍微有点这个意识，留意一点，留意一下，这个不该犯的错误就不要犯了啊。然后再来的话呢，还是这个 sophisticated tool 对吧？这个 sophisticated 这个重音也是 shift 到后面去了哈，所以大家稍加注意。但是我觉得整体 mood 读得非常好啊，整个很流畅，而且从刚一开始那个进入的状态就好。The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对吧？整个就是会有一个那个起伏感会更加强烈一点。但是我提两个小建议啊，第一个小建议就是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我们所有的内容词尽量都把它的这个重音给读出来，所以不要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Decision 显得有点平，这不是仅仅一位同学的问题，这是在我上课过程当中经常会有同学会出现的问题啊。注意啊，purchase decisions 这个决定同样也很重要啊，所以两个内容词的重音都读出来，特别是在意群结尾的时候，大家要留心。好，第二点的话呢，我觉得 mood 你可以在朗读的时候呢，更加的把这个重音读得更饱满一点。什么意思？我们说重音其实要满足，正读的音节是满足三个条件，对不对？Louder、longer 和 higher，声音稍微大一点，音调稍微高一点，音长稍微长一点。那 mood 你来听一下啊，或者我们大家一起来听听看。好，这种发音方式其实也 OK 啊，但是觉得还可以更好一点是什么呢？再听一下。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是不是感觉到这个词儿有一点点蹦，有一点点跳的这个感觉？有会有一点点吧，对吧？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啊，大家在听的时候要仔细去听啊。如果说你也有相同的这样的一个问题的话，就说重音感觉好像有点突出，有点刻意。这时候我们应该做到什么呢？我们应该把这个 longer，就是这个饱满度，这个拉长一点，这个重读音节拉长一点，我们把它做好。所以应该是怎么读？我们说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这样你的这个重读的音节拉得长一点，会显得更饱满一点，然后也就避免了有这样蹦豆子的这样感觉。但是 mood 我觉得就只是个别单词会有这样的情况哈，只不过我提个醒，在之后练习的时候注意一下单词的饱满度，以及简单词单复数不要出错了，以及我们尽量把每个内容词的重音都把它饱满的给读出来，好吧？这三个问题好的，不客气哈。然后再接下来，哎呀哎呀哎呀，
这个同学吧，这谁？Andrea，我不知道这个读的对不对啊？Andre 还是 Andrea？去，这名字还都挺好听的，是不是？好，来，我们来听一听哈，听听看有没有什么问题，大家跟我一起来听一下啊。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好的。好，我们说这个跟读完了之后呢，大家其实单词的这个清晰度方面，比方说每个音节读的怎么样啊？我觉得这个都还是准确的。但是 Andrew 同学，你要注意的就是要关注一下这个整个的这个节奏感，还可以变得更好一点。现在的这个读法呢，我模仿一下啊。比方说，我们把最后一句话我模仿一下，会有一点这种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有一种什么感觉，就好像有点读单词了，对不对？Stress every single word equally， 好像这个重音感觉差不多，哈，有点一个一个去读，啊，这个很常见。那这个问题的话呢，我们首先要想解决这个问题，我们需要做到什么呢？首先你要先把这个一群给它划清楚，对不对？因为我们这样只有把一群划清楚了之后，我们才能把这个 group 的这个感觉给它做到。所以呢，不要这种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我更希望你读的时候 by customizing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这是一个一群，把它读得更紧凑一点啊，把这个弱读的地方读得轻快一点，然后整个听起来更紧凑一点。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然后把这个一群后面这个一群也给它 group 到一起。所以总的来讲的话呢，就是你在读文本的时候，不要眼睛只盯着单词走，这个也是老师经常说的一个问题啊，不要盯着单词走。我们尽量能够把这个一群，就眼睛能够往一群的结尾上去追。我经常说这句话，我说你往这个一群的结尾上去追，那么你就心中就有意识，就是你在阅读，你要读的时候，你就要往这个要读一个整个的一群，这样才表意嘛，不是在读单词。所以你在阅读的时候，或者是你平时练习的时候，要更加关注一下这个一群感这个问题，眼睛往后看一点，好，不要只看逐个单词。好，我们再听一下哈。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每个单词其实都 OK， 但是听起来就好像很奇怪。就像我说，我今天是在520跟大家一起上课的，好，当然就是有点病句哈。但是你感觉就是有点这种蹦豆子哈，感觉不是很流畅，不是很表意。那如果我想说的说话的话，我肯定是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一个独有的什么什么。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一群一群一群，在练习的时候可以先把这个单词读准了之后，就先读小一群。大家如果有相同的问题的话啊，如果一个一个去读单词的话，你可以先读小一群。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把它 group 到一起。然后再去追求多个一群的连读，切记不要只是一口气一个一个一个的往下蹦单词。OK， 好，然后这个什么 Andrew 在吧？能够理解我在说什么，或者其他同学能够明白我在说什么吗？就是这个一群感，因为对你的表意来讲很重要。同时的话呢，是因为我们说 read aloud 给你的阅读加分，所以需要去把你对文本的理解给读出来，所以必须要去做到这个一群的这个紧凑。好，所以呢 Andrew 你在接下来练习的时候，像我说的，先把小一群读好，然后再去追求多个一群的连读，不要一个一个的眼睛看一个单词读一个单词，好吧。单词的清晰度我觉得还好，慧君说咬字，我觉得咬字也还 OK， 从识别的角度上来讲我觉得是 OK 的，就这一篇好吗？好嘞，行，然后那这就是Andrew 同学的啊，我们再来换下一位同学，这第三位同学对吧？然后该第四位同学了哈，希望能够大家在这样的过程当中能够多多少少有一些收获，听听看别人的问题，哎，看你想的跟我是不是一样。好，选你哈，我心里很想选你，但是我怕大家说我不公平。我看看哈，这谁 ？Vivian 520，Vivian 在吗？V I V I E N N E Vivian，
并没有，是不是？好的，那我就换人了啊。这位同学，谁的？Caroline，Caroline Caroline 跟我私信说他实在听不过来，他要先撤了。晚安。那我再换一位同学，Jenny 呢？Jenny，严玲，Jenny，严玲，在吗？在吗？在的是不是？Jenny 曹是吧？好，那我们来听一下哈。是哈，好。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嗯，好，我觉得我们今天揪的这几位同学啊，找了几位同学，其实单词的清晰度都是好的，嗯，都是好的。然后我们说一些，就是先说这个单词有没有这个重音弱读上面的一些小小的、小小的、小小的问题呢？啊，比方说这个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好像有一点 purchase 还是怎么着，反正这个单词的这个重音或者是这个单词读的不是特别准确哈，我就听出来这一个，所以你要稍微注意一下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而且这里我要提醒一下大家，好多同学喜欢读 purchase 啊，不是 purchase 啊，这里是 purchase，它发的是这个 a 的音啊，你可以查查词典啊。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blah blah blah。好，这是一个单词上面的一个小问题。再来，我们就说一下这个，因为清晰度上也 OK。那我们来说一说这个节奏上的问题。我觉得 Jenny 给我的感觉就是整个人读的有点太狠了，这个咬字有点过度了，感觉有点硬了。这样讲话哈，前面很好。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显得几个内容词连在一起的时候，显得有点这种读单词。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放松一点哈，我们放松一点。我给大家的一个小建议就是，你适当的在你把这个词发的清楚的情况之下，你可以适当的把这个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你可以读得更紧凑一点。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可以稍微加快一点点语速，而不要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也是会有一点这种读单词，但前面这个读就很好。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OK，包括后面的这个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也是有点这种一二三给单词的这样一种感觉。所以我能理解大家，就是现在因为讲到这个重弱读嘛，所以大家想说我这个单词的重音一定要把它读准了。但是大家一定别忘了，你这不是在读单词，你是在读句子，你是在读一群。在有这个理论的基础之上，你想想你正常自然跟人说话是一个什么样子，你带着这种感觉来朗读。好，如果 Jenny 你开麦方便吗？我觉得可能演示一下会更清楚。老师方便，好方便是吧？好，那你跟我来，比方说这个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你想说自然一点，你会怎么读它呢？紧凑一点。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好，那个 shopping 拼不要拉那么长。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好多了，注意哈 ，shopping 它那个 pin 是它的弱读的地方，你不要把它读的这么重。shopping 好像购物那个物，不要把它读重，我感觉哈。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OK，、okay, 好，然后再来往后，比方说这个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哎，对了，这个就放松很多，我觉得这才是讲话啊，不要太狠。好，然后 allow vendors to create，这里后面你怎么说呢？Allow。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Interactive features, yeah. Sorry. 挺好的啊，就是再紧凑一点，放松一点，想再跟我说话 ，allow 谁谁谁就干嘛干嘛 ，with 什么什么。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我觉得会好很多，但不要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这又不自然了。后面应该怎么读会比较好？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哎，对了，一定把它们 group 到一起，把它当做是一个整体来朗读，千万不要，对，千万不要胳膊是胳膊，腿是腿的哈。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我们把它连在一起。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好，你再试一下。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超好，就是这种感觉，就这种感觉啊！一定记得不要读单词，包括后面这里再试一下吧。比方说，我们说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我们就读这一块，怎么读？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好，再放松一点，特别是所有的弱读的地方，不要 shoppers，To 有点 assist 太重了。shoppers，哎shopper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purchase，不要 purchase，Purchase. Oh my God. 我经常发这个音，我记不过来。来，这个再多读几遍，跟大家讲一个普及一个这个知识，小小的一个这个小知识，就是你如果想要就是学会一个发音的话，就学养成一个习惯的话，一般是花八遍的时间，你可以养成一个习惯。如果你想要改掉一个这个习惯的话，通常来讲就是科学证这个实验证明，就是你要花34遍才能改掉一个这个习惯。所以大家可能会多练，首先保证最好第一遍是对的，不行的话就一定要去 practice 啊，多去练习哈。你说。Purchase. 好，然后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好了，好多了。那个 decisions 不要 decisions 不要一二三蹦这个音节 decisions。Decisions. 哎，好多了，哎，是这个感觉。Decisions. Decisions. Yeah. 对对对，谢谢老师，我知道我的问题就是有点，就是每个单词就这种笨，就是每个单词拖得有点长，所以对，我的发音分不会很高，其实这是我的问题。你其实有优势，就是你单词发音其实音节上是清晰的。你需要关注的一个就是我说的多个内容词连读，或者是多个就是一个一群的这个紧凑，你需要注意。另外你需要注意的就是单词的弱读的地方，你再放松一点，就好像自由落体一样掉下来的那个感觉，你不要 shoppers 砸下去不对，它是放松掉下来 shoppers 好 shopping。的，shoppers，shoppers，好的，好谢嘞，谢老师。好嘞，不客气。好，然后最后一位同学啊，我们再找一找啊。等一下，别着急，等一下还会有一个这个新的文本让大家来练哈，也是可以开麦。这位同学吧，我不知道是谁，看一下，Shirley，Shirley，小诺诺诺。老师您好。哎，你好，你好，好嘞，好，直接开麦了是吧？哈，我来放一下哈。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vendors to create retail interfaces with highly interactive features. One desirable form of interactivity from a consumer perspective is the implementation of sophisticated tools to assist shoppers in their purchase decisions by customizing the electronic shopping environment to their individual preferences. OK，好，Shirley，其实我觉得也是。首先我先说优势啊，也是咱们这个单词发音也是比较清楚的，音节上是清晰的，我觉得这都很好。我所谓的音节不清晰，就比方说有同学可能会有 th 跟 s 分不清啊，v 和 w 分不清啊，n 了分不清啊，会造成你单词这个识别上会有问题。好，这几位同学都没有。那节奏上面有没有问题呢？哎，单词的重音方面，包括这个句子的这个重音，我觉得还有这个可以调整的这个地方啊。比方说，我们从单词的角度上来讲，这个第二个单词怎么读的呀，Shirley？Unique，很好，a unique characteristic。可是你听你的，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a unique characteristic，unique。你看，在句子当中可能没给它固定住哈，啊，所以你跟我来试一下，你说 a unique characteristic。A unique characteristic。很好，所以你跟读要就是跟读打卡的时候，你跟读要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好，unique characteristic 哈，你做得很好啊，你是能跟得上的。这个 unique 包括这个 characteristic，其实你 characteristic 也没有读得很好，在句子当中，你听一下A unique characteristic。，characteristic 是不是平的？是的。所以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好，然后我们再往后听呢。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is that they allow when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那你现在应该会怎么读这个地方？比方，我们先让你再重新读到这儿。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s. 好，我们说了什么呢？我们说，其实你在练习的时候，你只要把每一个单词、内容词读它单词本身的音就可以了。比方，我们刚刚固定是 unique，对不对？然后 在这个 re 上面 characteristic，OK，然后这个单词怎么读？Online Yes，很好。Online，shopping 嗯哼，shopping，然后呢？environment 注意 V 的发音。v environment No，咬住 environments，environments environment environments。environment 好了，那我们把它连在一起，我们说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你做的很好，很好啊，你能跟得上。V 要再咬住一点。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好，那我们把前面带上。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Online 吗 ？Online. 我们说的重音在后面啊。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好，连在一起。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A unique characteristic of online shopping environment. 非常好了，这个就对了。所以你看啊，我不知道你跟读的这个效果不知道怎么样啊，就是或者说你这个中间这跟读是有没有去，就是一个一个的一个小一群一个小一群跟读啊，你就是你在接下来，我觉得就今天第一天嘛，在接下来跟读的时候，你要特别关注一下这个单词的重音，在句子当中也要读它单词本身的音这件事情，不然的话听起来就会有点平，或者是有点头重脚轻。你现在给我的感觉就是有点挑着重音在读，就是有些单词内容词你是给到重音的，有些你可能就读读读就读平了，特别是句子一长的时候，所以呢。你要特别关注一下，老师到时候那个跟读视频里面都会有那个黑体字表示这个内容词，对不对？读的时候你要把这个内容词，想想它单词本身的音是怎么读的，然后带着节奏。包括有一些地方，比方后面这个 from consumer perspective， 你就是 perspective， 啊，这个单词重音就搞错乱了。我刚刚听到哈，然后就有些地方我就提出来了。所以，我这一篇我就不完全带你听了，因为时间关系。但是你要知道你自己的问题在哪儿，以及你之后要关注哪些地方。好吗？谢谢老师。好的，客气。其实我想帮你打个广告，因为我是从小红书那里看到您的视频。我很推荐大家去看伯伯老师的小红书，真的收获很大。谢谢。之前读的比现在还要差。没有，我觉得就是非常非常感谢啊。首先对，然后我那个小红书也确实是就是有一些这种跟读的练习，是想说让大家。平时多一点这种跟读练习的材料，因为我们自己，因为我们从我们自己个人角度上来讲，我们是怎么样去学英文的，一开始怎么样改自己的发音。我自己的经历也是在大学的时候，我们也会是去每周去跟读一些东西，然后跟读一些文本，因为这个语言这个东西一定是在长时间的这种跟读和模仿当中一点一点潜移默化的就形成的。所以这也是我做那个小红书的初衷。谢谢你，我觉得能帮助到大家我觉得就很好了。好的 OK， 好，然后呢以上呢就是咱们今天所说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改的这个作业哈，我们今天这个作业练习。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给大家准备了一篇这个新的这个文本哈，新的这个文本，然后带着大家啊，等一下我把我的那个小红书那个号给推给大家，好吧？这个也是给我自己打波广告，对，谢谢。好，我叫哒哒说英语啊，我等一下发一个过来。好，然后这个后话等一下再说。我们今天的时间关系，我们现在赶紧呢让大家来预读一篇，我给大家35秒的时间来进行预读。等一下我会抽三位同学，看时间哈，我等一下抽三位同学来这个现场直接读给我，好吗？我们计时开始。好，时间到啊，35秒钟已经到了。这样子，这个游戏我们这次这样玩。大家在屏幕上发选我，好吧？你就发选我就行了，或者大家敲一也行，好吧？然后我就是有一个分割线，然后到那儿，然后我就喊一个停，然后我就直接发过去了，好吗？然后下一个是谁就是谁哈。好，一二三，走你。好，停了，我看一看哈。哎，我 sorry， 等一下啊，还没开始，稍等，我马上啊，再发着啊。好，一二三，走你，停了，好，停，我看一看哈。好，不要发了，我看一看在上面是谁哈。怎么找不着了？我发上来了，对不对？好，是 Christy， 没看到，是在上面啊 ，Christy。啊，我在。在吗 ？Hello, Christy。好的，你准备好了吗？好。好。好了，好，那我们就开始直接读哈。三二一，走你。The
Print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s, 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Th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the descriptive is not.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 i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OK, 好，是，我觉得网络好像有点不太好，不知道大家听的是不是也有点卡了，对吧？有点卡，所以我有点不太判断的出来，有些是你卡了还是网卡了啊？就是没有办法调整一下网络，是不是？网卡是吧？有点卡。Hello。好，可能去调整网络了哈。那我来说说看吧，就是大家觉得，要不然我先问问大家觉得怎么样，觉得有没有什么问题？平，听着太卡了，对，没什么抑扬顿挫，都电子了，有些发音，哎，对了，有些发音可能不够准确，对不对？单词的重音。我首先来问问大家啊，就比方说这个，我们边问着边等着，好吧？哎，对了，很好 ，descriptive 这个单词发音好，包括这个单词，大家看一看，这个单词的重音在哪里？重读的音节在哪里？哎，很好，哎，你看有人错哈，这个地方有人错。Christy， 你是回来了吗？对，好的，行，好，然后我们就想说说看刚刚的一些问题呢。好，然后你要不然如果现在方便的话，你就再读一遍，我们再听一下，好不好？好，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s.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Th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The descriptive is not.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 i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OK, 好，其实你刚刚因为这个网络，你可能在调整网络哈，然后我就问了一下同学的这个看法啊，就是你的有没有什么问题。好，大家给到的两点呢，我觉得我也是比较赞同。第一呢，就是可能个别单词的这个发音不够准确和重音的问题哈，当然这个很容易，很常做，这篇特别常做啊。这个 descriptive， 首先这个单词我觉得这个比较 creative， 我们是 descriptive， 好，你跟我来跟读一下 descriptive。哎，非常好 ，descriptive。然后再来的话呢，这个单词我刚刚还问了大家，我说重音在哪儿哈？刚刚有一些同学，就大部分同学说的是对的哈。这个单词的重音应该是在这个 for 上面，所以应该是 informative。informative。informative。哎，对了 ，informative。informative。我当然理解是跟那个 information 有点相似，所以大家就可能会读错吧，这个重音 shift 到后面去，但一定要注意它的重音是 informative。而且包括有的同学他的 DI 的模板就是 in conclusion this graph is very informative， 他喜欢用这个词，但有时候还是多的是错的啊。所以你如果说用这个模板，你一定要特别注意哈，是 informative、嗯、informative 这个单词。好，包括这个单词，你再来读一下给我听一下。abstract。Abstract 啊，这个便是对的哈 ，Abstract。但我刚刚好像觉得有点不是很清楚，或者重音有点问题。好 ，Abstract。OK， 好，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说个别单词的一些问题。然后再来的话，我们说整体的节奏上来讲的话，稍微有点平。我觉得是不是这个文本听就是这第一遍读还是怎么着，是吧？第一次读，所以呢，感觉上在读的时候，特别是到后半段的时候，有点眼睛跟着单词在走，也是有一点看一个说一个的这种感觉，所以就还是在认单词的一个阶段，所以就觉得好像有点平，就没有办法去驾驭这个文本，所以这肯定是跟练习量有关。那同时的话呢，你还是要去注意，就是在朗读的时候要关注一下，或者是在阅读的时候，你就应该有一个这个起伏感在说话啊，也起伏感在说话。就是我给大家提个小建议，就是你在阅读的时候不要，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all。often used， 你在阅读的时候就是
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就已经给自己带一个调了，已经给自己带个调了，这样可能对你的这个正式朗读会有帮助。好，然后所以那接下来的话呢，你跟我来试着跟读一下，包括我们说你平时自己练习，你有跟读音频，你该可以怎么样去做哈？首先呢，第一个，我们首先把这些单词先读读好。我们说 terms, summary, abstract。好，所以连在一起你会怎么说呢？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嗯，好，稍微有一点点变化，就是这个 terms 我们可以把它读的这个抬起来一点，因为一群开始嘛，我们可以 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来试一下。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Abstract. 好，然后往后走呢 ，are often 对吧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好，把这几个内容词读好了之后，我们把这句话，你想说把它这个语调上面抬一点起来，就是这个重音读出来一些，你会怎么读呢？看看清楚这些单词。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好 ，in some confusion。那这个 confusion 这个单词还有没有重音了 ？Confusion。你跟我来读一下，你说 confusion。Confusion。那突出一下这个 few。Confusion。Confusion。Some confusion。Some confusion。In some confusion。In some confusion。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好，整个还可以再积极一点，这个语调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好了，好多了。然后我们再来一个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好像在跟人说话一样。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经常会交叉使用，会使用错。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好。我觉得在重音这方面我们是有一点是有改善的，就是说这个语调上面会有一点起伏了，但同时还要再关注一下弱读，比方说不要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resulting in 听音听音，这个是不是读的有点慢了，能感受到吗？这首先这个单词如果让你再读一遍的话你会怎么读？ interchangeably inter 再快一点，再轻快一点。 interchangeably interchangeably。 对了，你想突出的是 chain， 前面都不重要。 interchangeably、interchangeably。 对了，然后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你刚刚好太多了。这个感觉是在哪里呢？就不要 resulting in some， 那这不就是把这个功能词处理的也是跟内容词是一样的长度了吗？那这样肯定不行，对吧？跟大家再说一个点哈，很重要很重要，就是不管是 function words 也好像这种 in 啊at 呀、the 啊等等这种 function words 也好，还是多音节单词的这个弱读的音节，比方说 interchangeably 这种 inter 这种弱读的地方，所有的弱读地方处理方式都是一样，都是要轻快而紧凑，所以你千万不要 interchangeably， 这个长度上面来讲就不对，一定要读得更加轻快紧凑一点，这样才会有一个张弛有度的这样一种感觉来说话。好，所以 Christine 你在接下来练习的时候你要特别关注的点是，首先单词的重音尽量位置要准确，好，包括你在跟读的时候一些常见单词你要再拿个小本子给它记一记，然后多去练一练。好，然后同时的话呢要关注一下单词的这个在句子当中朗读的时候这个重音和语音语调，你要把它给它带出来，比如说这个饱满度你要读出来，语调上面 louder longer higher 三者缺一不可，同时不要因为太注重单词的重音而忽略了弱读的部分，弱读要轻快紧凑啊，在一群读一群的时候要把它给它加进去来读，好吧？好 OK， 好，那这个就是 Christy 的这个问题哈，总结一下了。好，然后再来我们赶紧的再来第二位同学哈，当然第一位可能会有点小小吃亏，但是也是更反映你的真实问题哈。所以大家现在，我看一下有没有问题啊？大家说这个，发音单词发音主要问题，断句，对，断句其实也很重要，就是这个意群，因为它有点读单词了嘛，就会感觉到有点断的哈，要关注这个意群，要给它分割好，意群连读，然后多个意群的连读。然后 Anya 说 abstract 不是啊，不是 abstract， 梅花 a 发 abstract 不对啊。我反正没太听说过 abstract， 是 abstract， 梅花 a 的这个音啊。OK， 好，可能口型要夸张一点
abstract. 啊，是 R 吗？ Really? 让我来有道一下。不应该啊。我这里是 abstract, 我给大家听一下。Abstract. Abstract. Abstract, 对吧？是 A 吧？正常是 L 啊，这个上面写的也是 L, 不是 R 啊。OK, 好的。好，这个单词还是挺常见的哈，对吧？摘要，我们一般写论文的时候会有 abstract, abstract, 美化 A。好 ,OK, 好，那第二位嘴扁一些，哎哎哎，要口型大一点，但肯定不是啊啊啊，没有那么大哈，哎，跟那个小哎哎哎那个 E 的那个哎要区分开，一个是扁的，一个是哎哎，夸张一点。嗯，好，那没有问题，我们就进行第二轮了，好不好？我们来再继续选我选起来，然后我这边再来发一个这个分割线，好不好？大家可以先互动起来啊，一二三都可以啊，一一一，好，一二三，走，好，不要再，已经，我已经发上来了，我看看是谁啊，停了哈，是，哎，慧君，到你了哈。开麦吧，选你是不是？开始就想要选你，还真的就选到你了，这个真的就是巧合了，在吗？哎，听到我吗？哎，能听到，听到。哎，是个男生，我以为是女生呢。好的，好的，来吧，你准备好，我们就直接开始，好不好？哎，我的女神啊，女神老师，有点激动啊 ，exciting。exciting 好啊、，exciting。Excited. 好，那我开始了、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 interchangeable. 哎 ，sorry 啊，让我有点激动，心，让我平复一下心情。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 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and descriptive is not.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 is not a summary and varying, something. Something 好，没事哈，因为这个单词可能如果说大家读错了，就平时就是如果我们刚刚没说这个单词叫 informative 的话，你可能就正常， informative. 你可能就读的是那个错误的发音，但是应该不会太会影响你的流利度啊。所以如果说平时练习的时候，这个单词你可以记一记，或者呢，你如果不确定，当然可以提前想好用 something 代替哈，注意你的流利度，个别地方有些许卡顿，特别是到后半段的时候，你要特别注意。好，这个流利度的问题我就不说了，你就是要去多去练习，让它更连贯一点。然后我来说一说这个几个发音问题吧。首先我们说单词的这个准确度上面，有一些单词的发音可以再做得更好一点，包括你的咬字的力度感上可以更强烈一点，像这个单词怎么读，我们刚刚说的 descriptive。好 ，descriptive， 干脆一点。descriptive， 再来一遍。descriptive， descriptive， descriptive， 好，很好 ，descriptive， 好，就不要 descriptive， 不要拖，而且这个 creep， 干脆一点，然后把它读的。descriptive， 哎，对了 ，descriptive， 好，再来的话，这个单词怎么读 ？problem， 注意一下 r 的发音，我发现这你可能跟 r 有关的有点问题啊。problem， 哎，对了 ，problem。Problem， 哎，舌头稍微卷一点点。Problem， 好。Problem， 平时练的时候把这单词固定住了，带到句当中也要用它相同的这个方式。好，然后这个是第一个问题，然后再来的话，我们来再看一看啊，其他有没有什么问题呢？我有一个，哎，我觉得特别需要跟大家讲一讲的，不光光是慧君同学啊，其他同学都有啊，就是像这个，比方说两个 s 两个 t 啊放在一起的时候，大家其实读一个就好了。比方说这个 s 的时候呢，大家其实要 hold the s sounds a bit longer， 把它多拖长一点，你不要读成 the terms summary， 这样就两个丝听起来就反正 native speaker 不会这么说话的啊，我们要关注一下连读这个失爆的问题，所以我们会说 the term summary， 你来试试看。The term summary， 非常好，也非常好啊。The term summary， 非常好。然后再来的话呢，我们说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不要 distinct types，
两个特特不好听，应该怎么说？ Distinct types. 哎，再来一遍。There are two. 你把它带上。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很好，是这样的啊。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s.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s. 好 ，abstracts. 好，这个是。对，当然可以更流畅一点啊。那这里就对了哈，所以大家记住啊，如果是相同的辅音发音结尾加发相同的辅音发音开头的话，同时让我们循环下，我们就读一个就够了啊。好，读一个。好，然后再来的话呢，我们再说另外一个问题，也是我听起来比较常见的，或者说就是你在这个句当中经常会出现的一个问题，就是你的意群好像不够降落啊。你会是这样的，你说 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are abstract。包括后面 the problem arises because 就是好像觉得话还没说完，但是我们在这个官方的这个给到的评分标准里面明确说了一句话，他说 going up when you begin reading a trunk and falling a little when you end a trunk， 也就是说你在刚开始的时候你要给一个上扬的语调，在意群的结尾的时候你要给个 下降的语调，要保持你这个话已经说完了啊，这件事表达完了。所以呢你要跟我来试一试看，你说这个意群你这样说，你说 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非常好。以及后面的，比方说我们说 this problem arises， this problem arises， 对，再来一遍 this problem arises， this problem arises。 哎，这里的话我们可不可以再做一个连读的处理呢？有没有可连读的地方？ problem arises， 哎，对了，哦，This problem rises. This problem rises. Sorry. 没事没事。其实呢，就是这个，其实连读大家不要把它想做是一个好像很难做的事情啊。其实它就是让你读起来更加流畅、更加舒服的这样一个做法。所以呢，我们可以这么读，我们可以说 problem arises， 先把它分开来读试试看。大家都可以跟我一起来试试哈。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再连一点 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Problem arises. 哎，连上了，就是它了哈。所以，但是你千万刚一开始别着急，一开始你是 problem 就是想和想说的连在一起，但其实没有连上。嗯，你需要做到的事情，先让肌肉产生记忆 ，problem 说好 ，arises 说好。都说好多少，多说几遍，多说几遍，多说几遍，让肌肉都产生记忆了之后，猛地一加快，然后把它们拼到一起去，就连上了。当然，我可能让你再来一遍， okay. 可能还是有可能会，还是嘴巴会瓢，但是没关系，你这样多练几次啊。所以看到了这种辅音结尾的单词，加上元音开头的单词的时候，你要去尝试着，或者是想着，我们可能要去做一些连读的这个事情，这样的你的意群听起来会更紧凑，对你的流利度会有帮助，同时对你的发音也会更好，因为连读有时候是在帮助你更好的去做弱读，听起来就会更轻快，更紧凑了，好吧？所以我觉得，整体来说的话呢，你需要关注的几个点，第一个就是咬字的这个清晰准确，单词的清晰准确。其实你是会讲英文的同学，我能听出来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是有语音语调的。好，但是你要把单词的清晰度做好，以及基本的连读和施报。我的小红书上有一篇文本，我这个有一篇小视频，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对，这个连读施报等等等等，当然那只是理论上的啊。那你在练习过程当中，你要去多去使用一下，然后同时关注意群结尾给降掉，以及第四点。尽量减少卡顿，在你预读的时候就把意群给 grip 好，然后眼睛呢超前再看一看。当然这个流利度很多时候是跟你练习量有关的，所以要带着这种意识去多练习，好吗？对，老师我练得少，谢谢老师，谢谢我的女神老师，今天晚上我都要失眠了。哎呦呦，谢谢谢谢谢谢您，找不到还有点好的好的，行好，然后我觉得只要能够帮助到大家，我就觉得都特别开心了，好吗？好，再见，好，林娜老师。哎，好嘞，好，然后最后一位同学了哈，我们时间稍微拖一点堂，然后大家开始发起来，我再来点一位同学来听一听看，好不好？好，一二三，走，好了，停了，我看一看是哪位幸运宝宝，我看一眼，是 Zach。Zach， 是你吗？在的，老师，是不是？好嘞，好，两位男生哈，好，然后稍等一下，我把这给擦一擦，准备好吗？好，准备好了哈，那我们就开始吧。好，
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something result in some confusion. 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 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Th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The descriptive is not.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哎，整个就是很好的，这个语感非常非常好。应该之前有考过没？之前考过，然后就考过都已经考了十几次了吧？哦，是吗？口语是多少？发音应该还 OK 吧？就不稳定，就是口语是70多，然后但是我做模考的时候有时候能做到90，就是不稳定。嗯，是的，所以我能感觉到，我觉得就像刚刚其实也能一部分反映出来，就是你考试的一个状态，对不对？嗯。对，我觉得你首先你要把你的语速稍微降一点，其实我是语速比较快的，然后也是在上课的时候，我的学生我也是鼓励他加快一点语速，但是我是有前提的，这个前提就是你要保证发音清晰和重音饱满的基础之上，你再适当的去加快语速，你切记不能在牺牲发音的情况下去加快语速。我举两个例子啊，首先就像这个什么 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那个你都没说出来，就 because there are就直接带过去了，你这个单词肯定在发音上面会有一点小损失的，对吧？啊，然后同时的话，这里你也卡了，就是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你后面有点太着急了，就在赶着要去做什么事儿了一样啊，就是一定要把它稳稳的读出来，我们就是要娓娓道来，要求稳的那种感觉哈，所以可能要放慢一点语速。第二点的话呢，你要关注一下，比方说一些简单的单词，像这个。It is not a summary. 如果它没有缩写的话，你就不要缩写啊，你不要 It's not a summary. 就 It is 这个。好。对，然后如果它要是缩写的话，那你就给它读出来，读成缩写，就说它是什么你就读什么。OK， 好。然后我觉得其实你整体的这个讲话节奏啊，什么都挺好的。然后前面有个地方就是你在使用 something 的时候，我提一点哈。因为之前有同学就问我说这个 something 可不可以用，但大家相信只要是你在一定的这个范围内，就是合理的范围内，你去使用 something 是没有问题的，这是我们之前这么多学生考过的一个经验之谈，包括一些这个模考我们也做过这个实验，没有问题，大家放心使用，但不要过多就可以。同时你在使用 something 的时候，我觉得对于像在刚刚的一个问题，就是我觉得你在使用 something 的时候，你别忘了把它的这个语调给它读出来，比方说你这个 used interchangeably， 你用 something 你可以这么说，你说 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are often used to something resulting some confusion. 你 something 代替的是一个内容词，你这个 something 就也要把它内容词的重音给它读出来，而不要 used to something resulting some， 读的就平了显得。啊，这是我提个醒，就之后在练习的时候把这个重音 something 也要把它的重音给读出来。好。嗯，然后那你现在稳稳的来试一下，来朗读一下第一句话，我们试试看怎么读。好。嗯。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often use something result in some confusion. 好，到这儿停。你还可以再稳一点。你永远记得你在跟我说话，你是在告诉我这个事情。你一定想让你想做的事情是让你的听众听懂你在说什么。你做得很好，你让我有理解的感觉。但是你让我觉得好像有点着急，有点慌刚刚。好，所以这里的话呢，你就是再稳一点，然后说清楚，然后告诉我这个事情，然后尽量让眼睛看快一点，让它流利一点。来，再试一下。好。嗯、The term summary and abstract often use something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非常好，往后走，下面到这个 informative 下一句话。好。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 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好多了，但注意这个地方是你的这个可能并不仅仅是读快的原因，是你这个发音确实有问题。Because there are, 因为一个是 s, 一个是要咬舌，一个不咬一个咬。Okay.你要来试一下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there are， 再来一遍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there are， 那个 z 的时候不要咬舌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there are， 再来 ，because there are， 对了，你要咬住啊 ，because there are， because there are， 哎，对了，这个对了啊，但是你要磨磨自己的舌头，你可能读快了，好，不要再。好，然后在下面这句话来再试一下，稳稳的。Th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The descriptive is not. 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同志们？有没有哪个单词没读清楚？好了，我不让大家说了。这个 sometimes 没加 s 啊，你这个有点重。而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但是节奏感是非常好的。OK， 注意细节。好，最后一句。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你再给我睁大你的眼睛看看清楚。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嗯、yeah, only. 少了个 only. 对对对。以及这里刚刚说过的问题。好，对。嗯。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 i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超好了，超级无敌好了。所以你如果就是为什么说你可能考试的时候就成绩可能忽高忽低，我觉得跟你当时的考试状态，跟你的这个题型是不是和你都有一定的关系。所以你在接下来练习的时候要培养一个，就是平时你在平时练习的时候就要培养一个考试的那个状态，要有一种就是稳稳的去说的感觉，而不要因为考试一紧张然后就语速突然加快，我觉得就有时候就不受控制了。所以你可能要关注的是小细节以及控制一下你的语速，好不好？整体做得很好，嗯，好吗？好， okay, 谢谢老师。好嘞，不客气，不客气。好的，那我看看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啊。老师请问后面如果加 have 怎么读，比方说 you've 就 you 加 v you've 就可以了。对，就缩写给它缩读。如果它是 you have 那你就 you have 就好了，好吗？ OK， 那今天就是第一天哈，后边的话还会有老师跟着大家再继续有这样的一个互动啊，所以大家到时候后面就是也是积极的去参与，好好做作业。然后我也给大家提了要求，你每天的这个跟读，你跟读一定要在状态，好不好？老师能麻烦给我们读一遍吗？可以啊，我来读一遍给大家听一下，好不好？然后我们就好，希望下次能抽中你，更希望保佑一下其他老师抽中你哈。来，我来读一下，我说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This problem arises because there are two distinct types of abstracts, descriptive and informative. The informative abstract is sometimes called summary. The descriptive is not. The descriptive abstract is usually only two or three sentences in length. Hence, it is not a summary or very informative. Okay.好，这个也有点小小紧张哈。然后读的话呢，我觉得大家可能还是就是在练习的时候，考试的时候一定要稳一点哈，心态要稳一点。好，有点小包袱哈。这篇的话呢，我会发到我那个小红书上面去的，所以大家后面，哎，可以去关注一下。好听，好的，大家都会读好的哈。行了，今天是520，然后也希望大家都能好好的过一个节日。然后现在我们要爱一下 PTE， 让 PTE 让我们尽快通过哈，尽快跟他分手，好吗？OK 啊，你这样语速可以吗？我的语速还 OK， 是这样的，我再跟大家的多说一句啊，包括我后面的那个小红书上的那个视频，我会发一个慢速版的，一个快速版的，一个长速版的。如果你可以的话，我更建议大家用长速版，可能稍微快一丢丢。The terms summary and abstract are often used interchangeably, resulting in some confusion. 这样会更好一点，但前提是你得要把单词这个发清楚哈，这个不影响这个发音的情况之下，同时如果你要读成像我刚刚那种稍微缓慢一点的时候，你特别要关注的就是弱读的地方，你要读的紧凑一点，词与词之间要连一点，但是这个没有那么好操作，所以我的建议还是给大家就是在保证发音清晰和重音饱满的基础上，适当的加快一点点会更好，好吗？哦了，行了，那就这样了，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然后希望大家加油，然后尽快考出自己的这个理想成绩，好不好？拜拜。